穷丫鬟第一天在王府当差，就被油腻的管家给盯上了，不但将她堵在藏宝阁，还仗着权势诬陷她偷了东西，这让丫鬟慌了神，立刻跪地表示是王妃派自己打扫的。我说是你偷的，你觉得他会信你还是信我？丫鬟此刻也看到了管家色眯眯的眼神，当即往后退去，见对方的大脸盘子凑过来，丫鬟警惕地拔刀相向，可他却不是管家的对手，不仅没让对方付出代价，还接二连三被吃了豆腐。眼看管家凭借武艺不怀好意地替自己整理衣服，锦绣吓得转身就跑，谁知再次被对方拉住，这下锦绣彻底成了待宰的羔羊，管家也趁机撒出加了料的面粉，让他彻底失去了抵抗力，无助地任由管家摆布。三分钟后，管家一脸满足地起身离去，只留下锦绣愤恨地蜷缩在地上。等回到自己的住所，被欺负的锦绣拼命地擦洗着身体，即使手臂被擦得通红，也无法抹去他心中的污点。为了不坐以待毙，锦绣当即就想找王妃求助，认为只有他能够制住管家。谁知等锦绣来到寝宫外，却发现管家和王妃是一伙的，原来是王妃想要拉拢心腹，便派管家去物色丫鬟，不料他所谓的办法就是占有对方，这让偷听的锦绣难以置信。等到次日一早，锦绣匆忙找到了做杂活的姐姐木槿，恳求她带自己离开王府。我们走吧，我们离开这个鬼地方。木槿闻言不明所以，他们两个弱女子就算是离开王府也没有容身之地。木槿不禁劝慰锦绣好好做活，说不定将来会有大造化，见就连亲姐姐也无法感受到自己的绝望。锦绣的心瞬间跌落到冰点，只能再想办法。深夜，锦绣在院中散步舒缓心情，不料阴魂不散的管家再次出现，这让锦绣下意识的想逃，却被对方用石子放倒，眼看这次又难逃魔爪，好在远处突然传来声响，这才让做贼心虚的管家逃离了此处。等回到屋中，锦绣麻木地坐在桌前磨刀，回想起自己从小因为子痛受到的诸多折磨，锦绣此刻对于权力的欲望达到了顶峰，发誓定要成为人上人。为了避开管家，锦绣每次当值都从花园小路走，谁知这天又被堵住。正当管家想要上下其手时，三公子刚好路过，这让锦绣立马低下了头，不想让其他人看到这些不堪的事情。察觉锦绣经历了什么，三公子带着他来到王妃的住处，亲自为锦绣做主。你跪下。管家闻言愣神了片刻，急忙解释自己刚才是在教丫鬟练武，这让三公子气得立刻用机关惩戒对方。见三公子真的动了怒，王妃终于坐不住了，开始从中和稀泥，说着竟还让管家站起来，很明显在为他撑腰。谁知管家不但不知悔改，还污蔑是锦绣主动勾引。那我得赶紧去告诉父皇，让慎行堂的人亲自追杀。王妃闻言慌了神，这才表示自己会秉公处理。等到三公子离开，王妃对着管家就是一顿臭骂，让他不要再做出自寻死路的事情。这天锦绣像往常一般做着自己的活，可一副闷闷不乐的样子，让一直默默关注他的王爷心生疑惑。在这生活不开心吗？还是有人欺负你？王爷的主动询问成功让锦绣勾起了伤心事，当即跪地请求王爷能够将自己调离王妃的寝宫。看到姑娘楚楚可怜的模样以及滑落脸颊的晶莹泪滴，王爷的心弦也好似被拨动，但他并未回应锦绣的请求，反而让他将手中的鸡汤喝下。往后的日子里，锦绣每次送汤都是如此，不知道王爷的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。锦绣只能再次跪地硬着头皮说出自己的请求，看出锦绣当真是受了委屈，王爷便询问他今后的打算。奴婢曾说过生死有命，但奴婢宁愿拼命也绝不认命。此话一出，王爷不禁对这个小丫鬟高看一眼，心中若有所思起来。很快王爷对锦绣不一般的事就传到了王妃的耳中，他没想到一个丫鬟竟在自己眼皮子底下攀高枝，一巴掌下去，王妃的气不消反掌，当即下令要将锦绣送给管家做妾，好让他息了不该有的心思。谁知话音未落，王爷的管事突然出现打断了几人，称王爷有令调锦绣贴身伺候，这让王妃差点咬碎一口牙，自己还是大意了。等锦绣来到王爷的书房，他立刻跪地谢王爷的救命之恩，谁知王爷却亲自走过来将人扶起，称从今往后锦绣就是这里的大丫鬟，以后见到自己都不必下跪。第一次见到王爷如此和眉善目，锦绣不禁大胆起来，询问王爷为何要提拔自己，这让王爷开始深思。他也不知道在哪个瞬间就被这个不起眼的小丫鬟给吸引了，可王爷却并未说出，反而贴心的让锦绣早点休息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锦绣每天恪尽职守，每天与王爷抬头不见低头见，两人之间的氛围也发生了细微的转变。看到锦绣夜里还在值班，王爷立刻将人叫到屋中泡茶，而目的就是让他休息一下。锦绣闻言乖乖照做，
来到房间生疏地为王爷泡茶。如果让你选择的话，你能照顾我吗？锦绣闻言手中的水壶停顿了片刻，沉默不语地将茶水递给了王爷。不料等了半晌，却见对方的手停顿在空中，察觉了王爷的意思，锦绣也在犹豫着要不要亲自递过去。谁知刚伸出手，就见对方的小手凑了过来，这让锦绣吓得立马将茶杯放在了桌子上，称自己愚笨不善泡茶，这让王爷失望地放下手。他有足够的耐心等待，暗示之意太过明显，锦绣连忙告退。很快锦绣被王爷看上，即将成为王府侧妃的事情就闹得人尽皆知。当姐姐穆锦知道锦绣要嫁给王爷，立刻前来劝慰他。皇姨的年龄都可以当我们的爹了，究竟那些传言是不是真的？可如今对锦绣来说，跟谁在一起都不重要了，只因她曾经遭遇的一切看出了锦绣有心事。穆锦不停地询问缘由，得知妹妹一直以来都被管家欺负，穆锦不由得眼泪在眼眶打转，这才明白当初锦绣为何想要离开王府。看着锦绣离去的背影，穆锦发誓要为锦绣报仇。与此同时，王妃得知此事气得七窍生烟，她本来只想培养一个心腹，没想到竟多出来一个情敌。王妃不禁将这一切都怪在管家的头上，当即吩咐他秘密处死锦绣。几日后，穆锦得知管家今日休沐要出门逛街，就决定在今日为妹妹报仇。谁知还不等他行动，却意外遇到了锦绣。为了不让妹妹想起糟心事，穆锦便将她骗到面具摊上，随后立刻转身去对付管家。而穆锦早就策划好了一切，提前让人将管家骗到小巷子里，让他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了代价。噩梦结束，锦绣也准备踏出新的一步。看着面前的王爷，锦绣虽然做好了准备，但还是忍不住的颤抖。王爷见状也不逼迫，急忙转移话题，表示自己听说锦绣喜好紫色，便将他寝宫的布置都换成了紫檀，这让锦绣受宠若惊。如果你还是克服不了自己心里的障碍，我也不为难你，我会让你今生自由，衣食无忧。听着王爷无限宠爱的话，锦绣心里感动得一塌糊涂。次日一早，锦绣看着满园的梅花，不禁看到了今后的希望。如今王爷知道了他全部的过往还不嫌弃，那自己也该陪在王爷身边不离不弃。正当他深思时，王爷突然出现，称自己已经准备好了黄金万两和卖身契，若是锦绣想要离开，那就不会有任何人阻拦。锦绣不会离开侯爷，锦绣哪里也不去。听到锦绣终于接受了自己，王爷心中满是欣慰，发誓将自己所有的宠爱都给对方。而王爷也说到做到，各种首饰珠宝流水一般的赏赐给锦绣，但每次都止乎于礼，给足了锦绣尊重，这些全被锦绣看在眼里，最终决定托付终身。而经过王爷的努力，王妃和锦绣都有了自己的孩子，并且一个比一个聪明伶俐。这天王爷看着满园景色，让两个儿子作诗，嫡子飞云在侍女的示意下很快吟了一句诗，这让王妃的尾巴差点翘上天。谁知道一旁的飞流竟然吟诵出了先祖的诗，还遭到了王爷的夸赞，将进贡的小玩意儿全都赏赐给了他，这让王妃像是吃了苍蝇般难受。谁知飞流却表示他愿意将布匹送给城外的灾民百姓，见儿子这么小的年纪就心怀百姓，王爷觉得他将来必担大任，为了不让自己儿子落了下风，王妃立刻称飞云也要将自己的压岁钱同样送给难民。见王妃处处比较，王爷也没有过多计较。这天飞云玩耍意外撞倒了飞流，谁知他非但不知赔礼道歉，还一副盛气凌人的模样。狐狸精生的东西呀，也是狐狸精。小公子，我们走。丫鬟见小少爷离开，立刻为锦绣抱不平，让他将此事告诉给王爷，谁知被飞流阻止。可这一幕早就被王爷看到，他当即来到儿子身边询问为何要隐瞒此事。飞流年纪虽小，却谨遵母亲教诲，他知道一家之内兄弟齐心的道理，这让王爷很是欣慰，立刻将自己刚打造的麒麟银锁送给了儿子，心中也确定了未来继承的人选。看到一旁乖巧的锦绣，王爷只觉得有此家人是自己的福气，随后转头吩咐总管让他去告诉王妃好生教养自己的儿子，一个月之内不得踏出门半步。这边王妃收到命令，顿时气不打一处来，只因麒麟银锁向来都是继承人佩戴的，察觉出了王爷的意思，王妃当即吩咐侍女去好好做准备，她定要亲自会会锦绣。时隔一个月，王妃终于解除了禁足，而第一件事就是找到在花园玩耍的锦绣母子。看到飞流的脸色不太好，王妃一个劲的关心，还要将煮好的汤药给飞流喝，事出反常必有妖，锦绣当即拒绝了王妃的好意。怎么了？我这好心好意的怎么就不能喝了？锦绣闻言急忙解释，只因飞流这两天在喝消火的药物，不能与其他汤药一同饮用。谁知王妃还留有后手，立刻将进贡的绿豆糕拿来，看到儿子一脸期待，锦绣也紧张起来，称飞流最近长了虫牙，
不是一吃甜物，两人你一言我一语推搡起来。谁知这时飞云大闹着跑了过来，不准把绿豆糕给飞流，我要吃。见儿子没出息的连盘糕点也要抢，王妃顿时气不打一处来，立刻吩咐侍女看住孩子。随后王妃便拿出自己嫡母的势头，非要强迫给飞流吃下。千钧一发之际，管事的出现成功阻止了王妃的计谋，众人谁都没注意到，飞云趁着大人说话偷偷拿过绿豆糕吃了起来。见儿子口吐鲜血，王妃瘫在地上无助地呼喊着，而经过太医的诊治，飞云不治身亡，这让王爷难以接受。看着王妃因受不了打击疯癫的模样，王爷无奈长叹一声，最终只能吩咐管事好好照顾王妃，多行不义必自毙。王妃最终为自己害人的心思付出了惨痛的代价。